大家好，我是网赚小陈，专注于分享互联网真实可操作的项目。今晚整个美股科技圈将严阵以待，以及咱们的加密市场同样会被生动地牵动着。美东时间的8月26号美股盘后，英伟达2027年的财报第二季度正式公布。目前期权市场已经给出了定价，财报公布后，英伟达的股价预期双向波动的幅度达到了 5.4%。对应大约2800亿美元的市值变动空间，这个体量超过了标普500里 90% 公司的总市值。换句话说，今晚注定是大波动行情，不管是暴涨还是暴跌，都会有大量的交易机会。很多朋友只知道美股券商参与英伟达，却不知道咱们币圈用户也有一个可以去交易美股资产的平台，叫做 Bybit。直接在 Bybit 平台用 USDT 就能够去参与这一波的财报行情，支持现货囤币、永续合约、双向多开、20小时的不间断的交易，美股盘后最剧烈的波动时段也不会错过。因为如果你们在证券市场去交易，那这一波的数据是盘后才去公布的嘛？那基本上你们就参与不到的。目前Bybit交易所是有一个 TraderFi 的永续合约，以 USDT 结尾了全球资产的永续合约，在这里就能够去交易英伟达、特斯拉、苹果等相关的股票，同时还有黄金、大宗商品等等。就是这个产品呢，它是20小时不间断的，美股盘后最不剧烈波动的时段也不会错过。你可以在周末进行交易，在收盘的时候也可以去交易。那今晚的这个数据财报还是非常的关键的。第二季度的实际营收和数据中心的业务收入，英伟达的上一个季度给出的指示是第二季度的营收约是910亿美元，上下浮动 2%。目前华尔街一致预期大概是在920亿美元左右。那其中最核心的是数据中心的业务，这是英伟达的基本盘，代表了全球 AI 算力的真实需求。上一季度数据中心的收入是752亿美元，同比增长 92%。这次能不能延续高增速，是判断 AI 周期有没有见顶的关键。同时就是3季度的业务指示，这比当前的业绩更重要。股价炒出的是预期，管理层给出的下一个季度营收指标将直接决定机构资金的定价。如果指示继续上调，说明 AI 需求还在爆发，股价大概率有支撑。一旦指示不值预期，那哪怕当季业绩再好，也容易出现利好兑现的跳水。目前新一代的 Blackwell 的芯片放量节奏是这一轮股价的核心叙事，市场会盯着出货率、产能爬坡速度，还有毛利率能不能稳定在 75% 左右的高位。毛利率一旦下降，说明行业的竞争开始加剧，估计的逻辑将会产生变化。首先，目前关于 TraderFi 的永续合约交易，这里Bybit交易所的手续费很低，Vega 的费率是 0%，Tech 是 0.0275% 的一个交易费用。这个手续费对比其他的7大平台呢，有非常大的优势。手续费降低了，就能够提升你的盈利空间，每一笔单子都能够多赚一点。那长期累计下来，其实这个收益是非常不错的。TraderFi 合约视为衍生品的交易，存在较高的风险，可能导致本金的亏损，所以本视频呢仅作为信息交流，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。如果大家感兴趣，想要去参与今晚的盘后数据，可以使用视频下方链接注册一个 Bybit 交易所。如果平时做合约习惯是用10倍、5倍的，那这种财报行情，我建议大家要降低1-2倍，甚至不用杠杆。晚上的波动一定是非常的剧烈的，我们看这个 K 线就可以看得出来啊。今晚到底是一根向上，还是直接延续这边的下跌趋势，接着下跌呢？关注我，分享更多的网赚知识。